没有了，想着吃不愿吃滚。这一个做家娃的，原来是假的，我做的梦。哦，你这一天做一个梦，你咋那会做梦啊？我还拿着我几下口几下，然后有一个跳舞的让我们上家，然后奶奶带着我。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哈，下雨了。今天早晨8、9点开始下了哈，下了1个小时了。妈妈，啊？就是还有雨伞吧？有，你爹和姐姐都走了，就咱娘俩慢。我那个眉毛画的一个粗一个细。那个，这今天周末了哈，孩子，我也没办法。俺婆婆昨天晚上都说了，她做饭。刚才我一打电话，人家拔牙抓去了。这个9点拔牙抓，正好拔完回来了，拔了一早晨。咱睡了一早晨，婆婆拔牙抓拔了一早晨，真勤快，俺婆婆。下周5杜雨熙就要放假了，杜旭宇好像下周2考试，不知道考试完还上不？你还怪会跳路嘞，俺雨熙。还有一个好消息就是俺村儿修上油漆路了啊，走路可好走了。你不说油漆路害怕水吗？油漆路不害怕水，走。太好走了。来这里10来年了，终于修上油漆路了，你往后可好走了。你不拿个伞吗？哦。不够了，这不刚才这点小兵过好，就修一会油漆吃吧。哦。我抄的都是这我的款。你刚拔完啊？你大连拔上，我叫俺在那拔完咱是多的。拔多少斤啊？拔30斤。哦，怪厉害呢。你看下边拔30斤。哦，又是麦仁绿豆饭。啊，麦仁绿。还放点蜜枣嘞。还有几个蜜枣就要搁上了。搁几个？你妈几个还有个人家还有。我给舀上1个蜜枣就怪多。你家还没有嘞？没有了，想着吃不愿吃滚。就一个。就你谁多，你姐没有蜜枣也没说啥。你看你爹吃太了。你家还不是这蜜枣。我有哈，看不上我这翘肚皮。快吃！早上起来就惹我生一肚子气。俺妈还来哈了4口饭，这就说了11口啊。炒的土豆丝儿。西瓜酱。西瓜酱豆。我刚还有窝蛋，搁的鸡窝蛋。西瓜酱豆俺冰箱还有，有空得炒着吃哈。直接吃也行。我就眼下边直接吃的。炒的鸡蛋也行，看着怪好哎，就个大饽饽。怪好的那个酱。这下雨了，你看今天屋里边怪黑。酱还在土豆丝儿，酱还在热干，你看卷着钱的。俺婆婆买小饼溜软回来，来。你看，哎呦我的天，我不管你。杜旭行吧，奶奶做的饭。行。啊？你快吃饭就行了，行你咋不吃啊？这还下大了嘞，这一会儿。可下个雨吧，都喜欢下雨，都想下雨。吃完饭了哈，吃的饱饱的，杜旭得赶紧学习去，下周就考试了。期末考试杜旭得好好考上。不能这一天不出去玩了，也不能看电视玩手机了，好好学，考不好可不行。